英雄变身。Ben Ten 手表，前段时间我在网上看到有人买到田小班同款手表，结果一看价格1499万，所以我果断花了100块钱买了一个低配版，可网友的手表不能说是一模一样，简直就是天差地别啊！但是旋转表盘一样可以选择英雄，第一部的英雄几乎全都有，快闪之星、钻石战神、冬天雷、四手霸王、火焰人。我以前最喜欢钻石战神，因为他是首个出场的外星英雄，背上有四个锋利的水晶突刺，可以当成回旋镖使用，而且他能将身体的一部分变成武器，但就算跟对面打得再凶，几乎都是五开。相比网友的那块表，这个表子确实可以暗动变身，当然这是另外的价钱。如果我小时候有这块手表，我在学校里都横着走，所以你问我这100块钱花的值不值，我肯定会说不值啊，才卖25呀。